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讲解一下机器人基于 TCP/IP 协议的 Circuit 通信功能。首先，我们打开视交器页面，新建一个程序。我们机器人作为客户端 （Client），我们机器人作为客户端，与第三方软件进行通信的话，主要有4条指令。第一条是 Circuit Open。第二条指令是 Circuit Close， 第三条指令是 Circuit SendString。机器人作为客户端与外界第三方软件服务端进行通信的话，我们主要用了这4条指令。第一条指令主要的功能是与服务端建立一个通信，然后第二条指令是关闭与服务端的通信，第三条指令是机器人给服务端发送字符，第4条指令是机器人读取服务端发送的字符。然后我们现在分别来介绍一下这4条指令。第一条指令是我们与服务端建立一个通信，这里面一共有3个参数。第一个是我们需要定义一下 IP， 第二个是端口号，服务端的端口号。首先 IP 我们现在机器人作为客户端的话，机器人的 IP 是 192.168.58.2， 然后我们需要启动一个第三方软件，然后我们可以选择在我们的电脑上启动一个第三方软件。首先我们需要将我们的电脑的 IP 配成与我们机器人的 IP 在同一网段。首先我们打开这个网络配置，然后找到以太网，然后我们需要将 IP 的地址配成跟58同一个网段。当然这个不能跟58.2是一样的，我们配置成58.29，然后确定。然后我们服务端的 IP 地址我们可以填上192.168.58.29，然后我们随意指定一个单口号5020。首先第一个参数就是我们需要填写 IP 地址，第二个参数是端口号，第三个参数是我们要建立的这个通道的标识，这个是默认的，就是我们这是最大支持4个通道，有 Circuit 0到 Circuit 3。然后我们定义一个返回，就是 TCP 这个返回值。首先，我们在这个 while 循环里面，如果这个 TCP 等于0，然后我们建立这样一个通道。Circuit Open 指令如果跟服务端正常通信建立成功的话，它会返回一个返回值，那成功是返回1，失败是返回0。那我们 else if TCP 等于1，然后我们返回值是1的时候，我们就认为建立成功了。这样的话，我们可以
给服务端发送一个字符，可以用到。第一个参数就是我们要发送字符的内容，比如说 Hello World， 然后第二个参数的话是我们发送的这个通道，就是我们刚刚建立的一个标识。第三个参数的话是字符主色，那我们默认为你。然后发送完了的时候，我们可以读取我们服务端的回复。那 circuit 这第一个参数 circuit 的你通道的标识，第二个参数是零的话我们是主色，非零的话就是读取的时间，就是读取在一定范围内读取内容，超过这个时间之后，我们将继续执行下面的程序。然后 readString 的返回值就是我们读取的内容。然后我们可以判断一下。我们监控一下这个变量，string 类型的。可以先对这个长度做一下判断。OK，编写完成后，我们保存一下文件，然后我们打开一个第三方软件，我们可以用网络调试助手作为服务端。那我们选择作为服务端，然后选择本机的地址，然后端口改为5020，然后先启动服务端。然后我们将机器人切换到自动模式，运行一下程序。点击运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调试助手可以收到了机器人发送的这个字符，然后我们给机器人回一个字符。
然后我们可以通过从这边的监控端可以看到，我们已经收到了机器人发送的这个字符。那这样的话，我们机器人作为客户端就可以跟外界的这个第三方软件进行通信。那么我们依据这样一个通信的指令，就可以设计一些机器人与外部设备的一些交互的逻辑。那么这一节我们这个机器人作为客户端与第三方软件进行通信的这个讲解就已经完成了。